欢迎观看香上马液压打包机讲解视频。开机前检查液压油位处于油标上下刻度之间，检查液压管路及接头密封良好，无渗漏。检测急停按钮等安全装置灵敏有效。清理料箱内异物及设备周边障碍物，确保操作空间畅通。操作人员必须穿戴防砸安全鞋、防割手套等防护装备，严禁违规疲劳操作。开机步骤：先合上总电源，启动电机，空载预热1到2分钟，待液压系统压力正常，电机运行平稳后，再进行进料作业。进料时，物料需均匀填入料箱，严禁单侧偏载、超载上料，防止损坏液压系统和料箱。进料完成后，返回操作台，确保开关达到自动，按下油泵启动按钮，再按下自动打包键，设备即可自动完成打包流程。设备运行过程中，如遇突发情况，请立即按下急停按钮，设备将迅速断电停机。故障排除完毕后，按规范流程复位设备，方可继续使用。自动打包完成后，设备会自动复位，直接重复上述操作即可连续打包作业。